我来厦门17年了，个人感觉嘛，曾经是个浪子，因为我也没有亲人在这边。然后现在我做骑手的时候是自由的飞翔。老板娘，哎，我来了。你怎么黑了那么多啊？黑了只剩下牙齿了。认真工作不就是为了多挣两个钱吗？没有不一样的，我感觉都是一样，风里雨里一样的跑。我怕我没有机会跟你说。我不跑单的时候嘛，约几个玩得好的兄弟围坐在一起，弹弹吉他，唱唱歌。虽然我普通话不标准，但是我用我自己的方式去唱，用我的口音去唱啊，那也感觉与众也不同啊。任何有人都有梦想，我有一个愿望，就是特别想给和我一样其实多写一些歌，所以我感觉我应该把我这些兄弟记录在我的生活里。我平常就是一个又爱笑又乐呵呵的人，我很想把我这种乐观的精神传递给每一个身边的人。生活嘛，还不如就是你想开一点，放下一切烦恼，让自己开心过每一天。更多视频请下载大象新闻客户端。